我觉得有点会介意的吧，然后因为你太吵了，但是睡熟了也就无所谓了，但睡之前没关系，睡了之后就不知道了。应该不会吧？因为他一般影响不了我吧，一般人影响不了我的睡眠。不影响我的话就不会。如果他就是声音特别大特别大的话，我是不会让他睡着的。不是特别会介意。我喜欢他这个人，肯定会包容他的一切。我会一脚踹死他。会介意，我觉得会影响我睡眠，我不行，我会介意，就是打呼磨牙。不介意吧？不介意，真不介意。他可以随便打，我觉得打点呼挺可爱的呀。会。不良习惯，习惯太不良好了。那睡觉的磨牙打呼，也会吵到我睡觉呀。也会影响睡眠质量。我感觉1万次的话应该不会介意，如果他每天都这样的话，那就不行了，影响睡眠。我记得晚上的话可以找那种，比如说他打呼的时候推醒他，打呼的时候是不好的，有可能就是对身体是不好的，然后就会叫醒他。那磨牙，那我堵个耳塞吧。介意，很介意，直接打出去。觉得只要是喜欢，两个人因为喜欢在一块儿了，觉得这种一点点这种缺点吧，都可以慢慢的接受嘛。介意，特别介意，因为我觉得可能我有一点起床气，如果他把我吵醒的话，可能会特别生气。关注我去街访，看更多精彩视频。